我想骂脏话，太他妈好吃了！我很笃定的说，这家烧烤店绝对是值得来打卡。希望大家多给我点点赞，点点关注啦。嗨，大家好，我是花花，现在是凌晨的12点钟。今天晚上早些时候，无意当中发现了我收藏的一家云南特色烧烤店，专门做昭通小肉串。我心心念念都没办法忘掉这个小肉串的香味啊！我现在已经走到了那个烧烤店的附近了，这个环境真的非常的吓人啊！它是开在一个没有什么灯光的一个小巷子里面，哇，就是这家店了。刚刚吃晚饭的时候有路过的，然后现在还在排队。它的名字就叫牛魔王，在大理也是很多人有推荐的。这家牛魔王烧烤在大理市区开了快10年了，主做云南昭通的烤牛肉串。虽然深藏小巷，但并不妨碍本地人晚上排着队也要来吃他们家的烤串，而且他们家的烤串极其便宜，8个20块钱的，写在上面。10串，110串，120串。炭火的味道，刚才我来吃晚饭的时候就闻到了，非常的有。烤串之前需要先扒拉下炭，调整烧烤的温度，然后在烤架摆上一把用鲜牛肉和鲜牛油做成的小串，用热烈的火焰把牛肉和牛肉烤得滋滋作响。通过高温和木炭炙烤过的烤串，最后浸泡在秘制酱料里。因为我今天来的这个时间比较晚了，然后他们家好多比较热门的，像瘦肉啊，还有土豆洋芋片这种，基本上都沽清了。我点了壮肉，还有豆腐皮，还有红椒，也都是这家店比较主打的产品。刚刚在来的之前啊，我还在这边附近的便利店里面找到了一款叫这个刺力王啊，从来没喝过，所以觉得还蛮好奇。我这个可不是软广啊，我这个就是自己花钱买的，这个要6块钱一瓶的，还蛮贵的。那个感觉有一点点像那个咳嗽药水，然后但是喝完以后，嘴巴里面的回味是水果的那种清香的味。我感觉这个添加剂应该不多的，所以大家可以下次来试一下。我就喜欢跑到各个地方去找当地比较有特色的饮品啊或者奶茶什么的，然后今天就给我找到了这个，有一点做得很好，这是我在之前吃烧烤从来没有遇到过的一个待遇，他们家直接上了一个炭火炉子给我进行保温，因为我以前在别的地方吃烧烤，他上那个保温只是下面点一个小的蜡烛啊或者点一个酒精的什么东西让它来保温，但这边就直接上了一个炭火，为什么会冒烟呢？就是它那个牛油烤干的过程当中，这个油在滴下去。然后这个是我点他们家的豆腐皮，这个也是好多人会有推荐的，炭烤的这个豆腐，尝一下这个味道。它这个豆腐皮啊，有点像我们那边平时吃的腐竹，黄豆味很浓，然后上面还有很多芝麻，然后那个调料里面除了咸鲜辣以外，还有一点点的甜，我就很喜欢，真的超级好，真的像我们那边的腐竹。尝一下这个大肉，他们叫壮肉，壮肉应该是肥瘦相加的，瘦肉全部卖空了以后，点个壮肉吃。哇靠！我想骂脏话，太他妈好吃了！哇，那个牛油的香味，还有那个牛肉本身的那个牛香味，那个第一口下去，我整个人不是天冷了，整个人的毛孔都已经开始起鸡皮疙瘩。哇，绝了这个味道！这个刚才说的那个保温措施，还有一点比较好的是，因为当中有胸口油嘛，就是牛油。那你如果不是很喜欢吃肥的，那你就可以继续加热，让这个炭火的温度把这个油彻底的控干，那就变成了有点像脆骨的那种感觉，真的超级棒。还好我刚才定力不好，如果我稍微犹豫一下，没有过来吃的话，那今天就吃不到这么好吃的烧烤了。然后除了这个，我还点了他们家这个甜椒，烤甜椒我还是第一次吃到。这个不辣的，有肉有蔬菜，这个烧烤搭配绝对是绝了。还是稍微有一点点辣，但是那个甜度又很合我的胃口。这个加热方式真的绝了，我建议全中国的烧烤店都这样推广，又有独有的炭火香味，然后又能保持食材的温度，尤其像现在是冬天这个季节啊，然后这2天分明大理又在降温嘛，所以特别的热。除了甜椒以外，还点了他们家这个西瓜，非常的脆，然后还有一点水分在里面。这个保温真的，我得再夸一次。刚才这个凉掉以后，我放到炭火上又加热了一下，它又重新恢复了活力。我吃的这个烧烤始终都是烫的热，这个是我之前从来没有过的体验。我始终觉得电烤的没有炭烤的有那种独有的香味。我个人是很喜欢吃炭烤类东西，因为用炭烤的以后，食材上面会沾到那个炭本身的那个一些味道。这家店绝对是我这次旅行的新的一个宝藏发现。本来之前被鱼刺卡到以后，我整个人心情都是被打击到了，你知道吗？结果被这个烧烤治愈了。哇，真的，他们家的那个牛肉小串真的太好吃了。我刚才的那个体验感真的无法用语言形容，只能说我第一口吃到那个壮肉的时候，
我的皮肤都好吃到要起鸡皮疙瘩，然后我都想说他妈真好吃，都想说脏话了。现在我这么说的话，可能这个视频就要打那个消音了，哔哔哔那个消音了。真的，而且他们家那个价格真的超实惠。如果大家下次有机会到大理来，一定不要错过这家烧烤店。我很笃定的说，这家烧烤店绝对是值得来打卡的。你看我现在吃完，然后整个路上都没人了，现在已经1点多了。为了美食，我真的很拼的。先是被鱼刺卡到，然后像现在这么晚还要去走高台没有路灯的一个夜路，还又点了10串带回去给我父母吃，也让他们体验一下这个超好吃的牛肉串是什么味道。希望大家能看到我这么努力给大家去探店的面子上，多给我点赞，然后点关注啦。我们明天大理古城见啦，拜拜。